原来看着别人受伤比自己受伤更煎熬。上次你是不是也像我现在这么难受？不，你肯定不会有我这么害怕。我原以为在这个世界上再没什么值得我怕的了，可我真的害怕极了。我怕你就这样离开我，我怕我再也听不到你说话，我怕再也看不到你对我横眉冷对。你不可以不告而别，我还有好多好多的事情没有跟你说呢。在侯府的这段日子，好像做了一场梦，做了一场名叫家的梦。拜托了，好好活下去。我想这场梦也那么快醒。你已经醒了，伤口还疼吗？来，慢点，扶一下。痛不痛？痛。还发烧吗？昨晚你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我还是去找大夫来给你看看。我为父你所痛，你该怎么答谢我？